手游酷玩。大家好，我是来自手酷玩的，在这里今天给大家带这个游戏呢，依然是猫和老鼠，然后给大家稍微体验一下这个游戏的跑酷模式。这个模式有点像原前前几年吧，前五年很火的一个游戏叫天天酷跑。大家可以通过左击的左边的这个打击按钮，然后扔一定的东西，扔不同道具呢会有不同的效果。如果说我们扔吃的啊，那它就会就是造成一个击打的效果。如果扔骨头呢，就会触发这个狗大哥来帮我们。如果我们扔叉子呢，由于我们用的是这个丛林的这个那个杰瑞，所以说它就会获得双倍得分。然后每个杰瑞的技能呢都不是特别的相同。完了，这位置啊，这个撞到了墙上，有点尴尬。那没有关系，让我们继续。让我们再来一波。这个人叫罗宾杰瑞，然后他本身有二轮跳，然后并且用叉子扔中对面的时候呢会自带双倍积分，然后随身自带这个叉子。现在呢我们也是拿到了这个骨头，稍微等汤姆离我们稍微近一些，哼，接受狗大哥的惩罚吧。啊，但是好像狗大哥并没有给我们拖延太多的时间，但是没有事啊，这个还是可以勉强应付。再哎，完了，没有扔到，然后踩这个天使看看，直接触发一个往前飞的这么一个特效。完了，我这地方再一次被上面这东西卡住了。在汤姆扔道具的时候呢，我们要接住，因为如果我们不接住的话，汤姆就会把这个道具扔在地面上，会影响我们继续往前进。然后现在呢，我也是得分够了之后喝了大量水，然后开始不断的朝他扔一些叉子。然后这时候呢，大家需要点击这个屏幕，但是由于我好久没玩了，所以说有点生疏，然后就导致点的有点慢了。然后再点两下，大概只能打过一点分啊，这个打的分不是很足。现在呢吃了一个保护罩，然后完了啊，这个角色还是可以稍微滑翔一些。这角色呢在二段跳之后，然后你长按这个跳跃按钮，它就会往前滑，有一个滑翔的效果。然后接住这个叉子直接扔到他的脸上，再接一个糯米，然后再一次扔到他的脸上。一定要接住他扔的一些道具啊，因为一旦道具没有接住呢就会比较尴尬，他本身会给我们造成一个类似于路障的这么一个完了，我这位置因为那个冰块上有一个老鼠夹没有躲过，然后完了，大家可以看啊，这个他就会把这个东西当一个路障。然后我刚才那个地方如果不是因为前面有一个糯米可以打断的话，我估计就没有了啊。再一次变大啊，兄弟你怕不怕啊？追够了吧，然后再一次不断的扔出叉子以及各种道具，然后去打击他获得积分。这模式呢个人认为还是比较有意思的，和正常我们玩的模式呢有所区别，然后也算是跑酷游戏的一种翻新吧，因为已经好久没玩过这种跑酷类游戏了啊，那也是被抓住了。那本期视频呢到这里差不多就要结束了，今天给大家带的游戏呢依然是猫和老鼠。如果你喜欢此游戏请关注我们手游酷玩，如果你不喜欢此游戏请关注我们其他游戏视频。感谢你的本期观看，让我们下期再见。